本节目由酷我音乐独家播出。同学们，思考下，这道题还有没有更好的解法？哎，小袁，明天就是周末了，咱们去海边好不好？阿文，还没下课就想着去玩啊？这不是要提前安排吗？快认真听课了，下课咱们再好好讨论一下。阿文，你快看，好多海鸟啊！你慢点。我最美的小岩，这么美的海，这么美的天，快来合影。好好，我来了。小燕，我们说好了，毕业后一起留在这个有海的城市。昨天的身影在眼前，昨天的欢笑像耳边，无声的岁月飘然去，心中的欢情永不见。喂，妈妈。小妍，后天参加完毕业典礼就回家吧，你爸爸住院了。好，妈，我后天就回家。对不起，阿文，我爸爸身体一直不太好，现在又住院了，病情还很严重，我不能和你一起了，我得回老家。小燕，你决定好了吗？可是我们说好的。对不起，我一定要回去照顾爸爸，我很怕他会离开我。一定不会的，没事儿，你先回去好好照顾你爸爸，等我稳定下来，就去找你。嗯。时间还是冲散了阿文和我。小妍，来吃饭了。来了，爸妈。我现在很好，阿文，你呢？留下的路，相会在如烟里走。